我捡到娘那天下着大雪，还被人现开抹布从马车里扔出来。既然你不知错，就在外面好好静静心。什么时候知道错了，什么时候回来给夫人磕头。不准再来偷偷瞧我！爷，快出来看，我捡到了别人不要的娘亲，我有娘啦！刘小枣，你又乱捡了什么回来？爷，我没乱捡，我给自己捡了娘。外面雪那么大，北风刮在身上像小刀子。我要是不捡娘回来，她肯定就冻死了。我这可是做好事。你还胡说！看我今天不揍你！娘，你没事吧？别乱叫，还不赶紧去拿热毛巾给她擦脸和手。爷，你是不知道，那对父子自己穿得厚厚的，还烧炭火，就给娘亲穿这么些，还把人丢在雪里，娘会死的。你在哪里捡着的？明日我们叫人送回去。我不，路上的猫儿狗儿是野生的，路上的娘亲怎么就不是野生的？我就要刘大周，你不准把她送回去，你敢偷偷丢掉她，我就再也不理你了。刘大周这个坏人，这回我可不能让刘大周再偷偷丢掉我的娘亲了。好软，和刘大周那硬邦邦的不一样。娘的手也好小。娘，体寒体虚，常年劳累，膝盖也不好，这人受了很多苦啊。您给开点好药，我们有钱。好，我现在去给他抓药。娘好可怜。娘，以后我和爹一定好好对你，衣服爹洗，饭爹做，小枣每天给你捶背捏腿，咱们一家一辈子幸福就完事儿了。你们是谁？我叫刘小枣，娘你别扎到手。妹子，你别伤到自己，是我家姑娘昨晚捡到你的，衣裳是隔壁大丫她娘帮你换的，你别怕，是真的，我没有骗你。是啊，娘，是我把你从雪地里拉回来的。娘，你吃。谢谢你，小姑娘。你叫什么？娘亲的记性可真不好，不过我不介意，我叫小枣。我叫胡玲。胡玲，这名字可真好，脆脆的。姑娘，你是哪里来的？为什么会倒在路上？我是江南人，跟着表哥来寻亲，不慎走丢的。是这样啊。昨晚那坏孩子果然不是娘的孩子，那我就是娘唯一的孩子啦。这药涂上去凉凉的，不疼呢。小枣帮你吹吹。娘肯定很疼，都疼哭了。小枣，你亲娘呢？我以前没娘，现在娘来了，我就有了。让你见笑了，这孩子是我在乞丐庙捡来的弃儿，跟着我这个汉子这么多年，见着谁都叫娘，让你见笑了。刘大周，不是告诉你和外人要说我是你用屁股生的吗？别人都笑我是野种。姑娘，你快趁热把药喝了。抱歉，给你们添麻烦了，我家里人都过世了，现在没地方去。没事儿，要是不嫌弃，你先住下，我搬到厨房睡。我一会儿送货，帮你去街上寻寻哪里要做工，等你攒到银子，再帮你租个屋子。好，多谢。爹，为什么不让她做我娘？你瞅瞅我家穷人丑，你又调皮不听话，咱能配得上人家？小枣，做人不能挟恩图报，我也不能糟蹋了好姑娘。刘大周真是个蠢材，好不容易有个不要聘礼的娘子送上门，你还不要？她一看就是好人家出身，识文断字的，我怎么配得上人家？刘大周这个蠢材不中用，那就只能靠我了。这娘，我刘小枣认定了。自从娘亲来了，家里被收拾得干干净净，桌上总有热乎乎的饭菜。我每次回家，娘亲会用热毛巾给我擦手擦脸，擦完手我们就可以吃饭了。更重要的是，她还给我做了件新花袄。看我的新花袄，漂亮吧？真好看。小枣，能给我也穿一下吗？不给，这是我的。大丫，回家吃饭了。来
穿你的破衣裳，我娘也会给我做。小枣，回家吃饭了。娘，小枣来啦！我也是有娘的，娘还给我做花袄子呢。你回来了，正好吃饭。那个年下了，买件厚实的，里头都是新棉花。住在这儿已经麻烦大哥了，怎么还能收东西？你帮我收拾屋子，还照顾小枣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娘，这是刘大周去山上拾柴火给你烧水梳洗用的，刚烧好的，还热乎着呢。专门为我去的山上？是呀，你看他在山上跌了一跤，磕得头破血流，都舍不得看大夫。快去找大夫瞧瞧你的伤。不用不用，我一个糙汉咋不碍事？怎么不用？这伤着头，万一有什么后遗症就不好了。刘大哥，你听我的，一定要去看大夫。好好，你别急，我现在就去看大夫。你的伤怎么没治？我是男人，这点疼算什么？你手上红红紫紫的，小枣说你夜里都痒得睡不着。这膏子你磨磨，大夫说管用。娘，我也有东西要送给你。这是兔毛袜子。小枣，你哪来的兔毛？我拿红头绳跟大丫娘换，让大丫娘给娘做的。娘，你脚冷，穿厚袜。好，小枣，谢谢你。看一看，瞧一瞧喽，好看的首饰应有尽有。等等，小老板，你这儿有银手镯吗？有啊。这个好，我就要这对。小老板，我拿这对耳环给你换，你看成吗？能换是能换，你这是翡翠耳环，比这银镯子可值钱多了。你确定要换？确定。耳环你拿走吧。得嘞，那这对镯子你拿好。别人家的姑娘都有，我们家小枣也有。太好了，小枣就和娘一样脆了。什么脆？娘的名字叫胡铃，像风铃一样脆。好，小枣，娘的名字不是这个铃呀。啊，那是哪个字呀？可这个铃铛明明和风铃一样好听，响起来甜甜的，不行吗？好，在小枣这儿便算风铃的铃，好不好？往后风来铃响，娘就在，你一晃手腕就知道娘一直陪着你。那我天天晃，天天让铃铛喊娘。好，娘天天都听得见。你又犯浑是不是？缠着胡一要这要那。是娘给我买的。别打孩子呀！他整日就是要糖要糕饼，如今还哄得你将耳环卖了买这个，我非揍他一顿不可。娘的那对漂亮玉耳环真的不见了，我不要了。娘亲戴着那耳环可好看了，我的手又黑又短，戴着银手镯也不好看。刘大哥怎么能不分青红皂白打孩子呢？她如今也是个6岁的大姑娘，你要好好同她说才是，怎么还打她屁股呢？真是我自愿给小枣买的，你们救我一场，她还喊我娘，我给孩子买对手镯怎么了？爹对我一点都不好，我不要爹了。好，小枣别哭了，这么冷的天，脸哭花了，长大可不能嫁给二牛了。那我不哭了。娘，你笑起来真好看。小枣，你愿意我留在你家吗？我愿意吗？我太愿意了。娘，哎，刘大哥，我想嫁给你，跟你一起过日子，一起照顾小枣。你不嫌弃我是个小商贩吗？其实我也不是跟着表哥来寻亲的，我是得罪了主母，被主家丢弃的妾室，还生过一个孩子，你会不会嫌弃我？爹，你可千万别搭错话。他们不要你是他们的损失，你是个顶好的姑娘，我和小枣都喜欢你，我刘大周发誓，全心全意照顾你和小枣一辈子，绝无二心。这刘大周说话还挺好听的，我愿意。太好了，娘真的是我娘了。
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来，吃客气啊！来，村里成婚简单，大家来喝口酒，就算礼成了。不过有句话我还是要说，大周，你这么大年纪，好不容易娶了个这么漂亮的媳妇儿，可得好好待人家。那可不，现在你上哪儿找一个不要彩礼的娘子？况且胡灵妹子可能干了，你们瞧瞧这院子收拾得多干净。没错，跟大周之前带着小枣过活，现在这才叫家的样子啊！那是自然，那是自然，我一定会好好待她。灵儿，我这辈子没想过能娶到你这样的媳妇儿。以前的事都过去了，以后我们一家三口好好过。好。快过年了，咱们一起去买几块红纸回来，把家里收拾收拾，怎么样？是，你说的对。自从我爹娶了娘之后，就和鸡啄米似的，娘说什么都点头，半点没有在我面前的威风。这叫什么来着？欺小怕大。你懂什么？就瞎胡咧咧。一会儿上街，再给我们小枣扯2根红绳，女孩子要打扮得漂漂亮亮的才好。娘，我也是你的小鸡崽子。走，咱们上街去。大周，你拿个筐子，一会儿装东西。好嘞。逛街去喽。你们娘俩先逛着，我去把过年要用的东西买了，一会儿来找你们。好，走，娘给你去买红头绳。是他，那位大人物。胡灵，这些日子你家都不回，谁家妾室在街上乱跑的？你爹还是秀才呢，没教过你吗？总不能他死了你就没规矩了。我是春水村刘家的，将军找妾室怕是找错人了。你还在闹什么？那日本就是你的错，希儿生下来就是弱妇在养，你贸然送鞋袜过去，你让她怎么想？更何况是你害得她不能有孕，赔个孩子给她是你答应的。我没有答应，他落水和我也没有关系。我同你说了这么多年，你就是不信。孩子出生你就抱去给了他，我从来没同意过。文英，我当年就应该让你死在河里，救你才是我最大的错。这坏人，若是敢对娘亲深一下手，我就咬死他。灵儿，别闹了好吗？希儿和我都想你，那日把你丢下马车，是想让你好好反省反省。希儿是你的孩子，你怎么还和孩子计较呢？你不准抢我娘亲！哪里来的野种？你当年说了，我连给你做妾都不够格，我也不是你府上的妾室。如今我已经成婚，文将军还是请回吧。好，好得很。你非要同我赌气是吧？我不是和你赌气，我是真的累了。你如今娇妻幼儿在怀，我对你而言不过是个可有可无的物件。孩子我也不要了，他说自己是你和夫人的孩子，与我这个贱民没关系。既然你觉得将军府都不好，就再也不要回来了。那日怎么没冻死你呢？大坏人，我娘亲那晚真的差点冻死了，雪把她的脸都埋紧了，是我用手扒啊扒才把雪扒完的。娘会想自己的孩子吗？虽然我机灵聪慧，但是我吃亏在不是从娘的肚子里爬出来的。娘，你会走吗？小枣想要我走吗？不想。那娘就不走，快睡吧，睡了好长大。白天你都看到了吧？我确实是文英的女人，但没有入过她家的族谱。你若是怕她来找麻烦，我可以走。你是我的妻子，你有我和小枣，你怎么能走？你刚才还答应小枣不走的。别怕，天塌下来有我给你们娘俩扛着呢。
他是天皇贵胄还是高官都无所谓，总不能强抢民妻吧？好，我们一家子在一起，什么都不怕。往后有我在，没人再敢让你受半分委屈。天冷了，我给你暖手；天塌了，我给你顶着。咱们一家3口好好过日子。我们好好过日子。什么破地方，脏死了！他是那天在马车上骂娘亲的小孩。你是谁？来我家做什么？这是我的小老虎纹样，是我娘，是我家的东西，你凭什么穿在身上？这是我娘给我绣的，才不是你的！你推我，你欺负人！臭丫头，这可是将军府的公子，你不要命了？我刘小枣打遍村落无敌手，我顶死你！打人了，打人了，快来人啊！你凭什么打我奶娘？你这个小偷，快来人啊！快来人啊！大周，外面怎么闹哄哄的？不好！柳小枣，你给我停下！小枣，小枣，谁打你了？脸都打破了。娘，好疼！她不是你娘，你这个小偷，偷我的小老虎，还偷我娘！文熙，你在闹什么？我也好疼！你带公子出门，夫人可知道？若她知道你由着公子胡闹，你这条老命也交代。小公子一定要来，我们也没法子。吴姨娘，我手好疼，你快看，都是他打的。公子，我只会心疼自己的孩子。你走吧，你母亲找不到你，肯定急坏了。我不走，我就不走。小枣，我们去吃饭。我不走，我也要在这儿吃饭。孩子还小呢，一顿饭而已，多双筷子的事儿。你要留下，随你。不过家里的饭菜未必合你胃口。对。胡玲，你来伺候我用饭。你多大了，还要人喂饭？不吃就滚出去！什么破地方！我要回家！你和我回家！不听我的话，我要治你逃奴罪，让官府打你板子！你出去！这是我家我娘亲，你走！是你们把她丢出来，我捡了，她就是我娘亲了。我不同意，是她不听话。父亲说惩罚他的，母亲说他身份低贱，还妄图靠我攀附富贵，要好好磨磨性子才好。就会听你爹娘的，没用的东西。我曾在大雪夜里冻得快要死时，你坐在温暖的马车里，嫌我脏，嫌我贱。我曾给你绣过鞋，缝过衣，你一把扔进火里。文小公子，我不是你们家的奴婢。我从前救了你爹爹，才有了你。我刚认识他的时候，他吃喝都是花我的钱，半点富贵都没有，所以我不会跟你回去的。我不管，你要是不跟我回去，我就告诉爹。你不要再来了，将军夫人知道了会不高兴的。娘，走就走，我才不想来，你以后不准出现在我面前了。你娘不要你了，她现在是我娘了。这孩子性子一点都不像你。我只生了他，至于性子，自然是谁养的像谁。不过这一切都与我无关了，我现在心里只有你和小枣。我的心里也只有你和小枣。文家势大，惹不起咱们躲得起。去乡下就是苦了些，但我一定不让你们吃苦。灵儿，你可愿意和我回去？无论去哪里，只要跟你们在一起，我都开心。小枣也开心。灵儿，
我思来想去，是不是因为若弗碰碎了你的镯子生气？我给你买了对更好的。将军自重。自重？我们是夫妻，你想我如何自重？胡灵不敢。将军的正妻是高门贵女，我怎么敢和她相提并论？又怎敢和将军并称夫妻？你还是怪我是不是？当年我要不骗你，你怎么愿意和我回京城？我也是为了你好。宿州那种苦寒之地，比不上京城。灵儿，我知道你受委屈了，只要你跟我回去，我立刻给你抬级，让你做名正言顺的姨娘，希儿也会认你。你想要什么，我都能给你。文英，你为了人好的方式，就是让她做妾吗？我知你这些年委屈，可我身在高位，诸多身不由己。若浮出身高贵，我不能不顾及她。这么多年，除了名分，我什么没给你。你给我什么了？你给我什么了？信任。彭若浮说我推她入水，你不由分说把希儿给了他，还是偏爱。他故意砸坏我王母最后的遗物，我争辩几句，你就责罚我跪在雪地里，还从马车上丢下去。哦，对了，连名分你都没给我。你说若是有了名分，见我还得按规矩来。这么多年我在你府上连个奴婢都不如，别人都笑话我是无名无分的床婢。风言风语，你不去在意，谁能影响得了你？若浮是主母，我得照顾她的想法。希儿到底是你的孩子，长大后还能不认你不成？文英，若是能重来，我宁愿让你溺死在河里。如果我没有救你，我父亲不会因为我无名无分同你在一块气死，我也不会在京里蹉跎这么些年。你别说气话，去岁不是说想看灯？今年我带你和希儿一起去，就咱们一家人。我不相信你能放下希儿，我打听过了，刘家就是个小商贩，那姑娘也是捡来的，怎么比得上亲生的孩子？你滚开！娘亲现在有我和爹爹了，我们才是一家人。娘亲膝盖疼，小枣晚上给你揉揉。胡灵，我哄也哄了，你闹也闹了，到底还要怎么样？我回去就给你妾室的名分还不行吗？希儿每月我让她在你那儿住3日。你知道我为什么膝盖疼吗？希儿刚出生时，我偷偷去瞧她，被夫人发现了。她说我低贱的血脉怎么配有自己的儿子，让我每夜在正院门口跪2个时辰。你每夜抱着娇妻幼儿，离我就10步远。你是真的不知道，还是觉得我跪一跪无所谓？我是真的不知道。是，你什么都不知道。一个人受委屈能保一家子安生，你当然想不知道。刘大周对我很好，跟着他讨饭我都愿意。小枣也很乖，在我心里他就是我的孩子。我太累了，文英，放过我吧。我如今也成婚了，不会再打扰你们了。刘大周，你像个雪人。小枣，娘亲怎么教你的？爹爹，对不起。你瞧你冻成这样，我想出去给你披件衣裳，又怕打扰你们。你不怕我跟他走了？老实说，真有些怕。但我希望你过自己想过的日子。若你想回去，我不拦你。毕竟我实在没本事。大周，不要说这种话。我已经嫁给了你，绝不会再离开你和孩子。小枣也不想离开娘亲。好，我们一家3口，谁也不离开。我们永远不分开，小枣永远都有娘亲，还有爹爹。我虽然没本事，但一定会用命保护你们娘俩。本将纵横沙场多年，到头来竟输给了一个满身汗臭的卖货郎。将军，听村里人说，那刘大周对胡灵极好，为了给胡姨娘瞧病，花光了积蓄，还给胡姨娘买新袄子，上山砍柴给胡姨娘烧水，摔得头破血流，给她买冻疮膏。冻疮？她何时生了冻疮？难道是她在正院门口跪雪地落下的病根？我当时在做什么？将军，胡妹妹知错了吗？让她跪着，磨磨那傲气，以后才好安分。明明是她有错在先，我不过是想要让她向我服软罢了。将她扔在雪地里，也是希望她长长教训。没想到她居然改嫁给别的男人来刺激我。将军，是刘家那孩子把胡姨娘带回了刘家，这才保住了她的一条命。听说
他还一口一个娘的喊胡姨娘。将军，你知道的，胡姨娘她一直都希望小公子喊她一声娘亲。一个称呼罢了，为何要如此计较？希儿是他生的，这一点永远也不会改变。胡林这个贱人居然还没死，将军的心还是在这个贱人身上。胡林，既然你不让我痛快，那我便让你生不如死。老板，来6个包子。好嘞，谢谢老板。接着。这就是那个小野种，回夫人，正是。哦，她就是将军夫人，那她就是爱哭鬼的娘啦。我不是野种，我有爹娘。还真和胡林那贱人有些像，低贱之人果然是相似的。将军和公子这2日都不开心，抓了这小贱人，不怕胡林不上门，等他回来关在府里打断腿，看他还能不能跑。从前看将军喜欢，当雀儿养着也就算了，如今上了心就留不得。那小公子那边，那孩子也是养不熟的白眼狼，心里还是惦记胡林，多找几个女子为将军生就是。他们想害我娘亲，连爱哭鬼都不要了。不行，我要想办法逃出去。你们都是坏人！吵死了！给我把这小野种拉出去关起来。少喝点儿，夫人让我们把人看住了。怕什么？里面不过是个孩子，你看刚才哭的那样子，胆小如鼠的，给他100个胆子也出不去。你说的有道理啊！来，那我们接着喝。蠢货，你们才胆小如鼠。这大坏蛋的家怎么这么大？门到底在哪儿？我居然跑到爱哭鬼的院子了，明明同我差不多大。娘亲教我许久，我才会写自己的名字，怎么她都会看书了？一定是向娘亲是嫉妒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母亲要用我把娘亲骗进来杀，还说不要你了。不可能，我母亲是最宽和的，肯定是胡林又惹母亲不高兴了。你不听好赖话是吧？跟我去正院。胡妹妹心里对我有怨气，我去给她道歉就是了。别出声，你给我好好听听。她到底是孩子的生母，是我从前考虑不周，日后让希儿多去看看她。夫人宽厚，那胡林实在不知好歹，装模作样。不知是不是胡林指使，那小姑娘今日上门来讨要银钱，说她到底给将军府生了个儿子，是她应得的，若不给，她就要去街上闹。我实在不知道怎么办，就把那孩子先留了下来。胡林，他有没有替希儿着想过？有这种生母，日后希儿的名声都坏了。调教多年，不想还是如此顽劣。倒是将军和我再慢慢教就是，但如今要是放他离开京城，只怕风言风语传得到处都是。是，所以我才想给他个名分。眼看就年下，到时给他在族谱上个名字。到底是给我生了个儿子，他如今是没想通，他还会回来的。我得给他个身份。走。你瞧，我母亲对他多好，他还想带坏我的名声。根本不是这样的，娘亲从来没让我来过，我是被你们府绑过来的。她现在肯定急坏了，你和我回府，你母亲敢绑我，我就绑她的儿子。我才……他看见我会高兴吗？他以前瞧见我都很高兴的，我要是同他说几句话，他就更高兴了。闭嘴，我不想听。想一起去，就快点带路。正门后门都有人看着，肯定不能走。那怎么办？有一个地方可以出去，你跟我来。你快点儿！别急啊，我卡住了。你是
少吃点吧，小心以后变成一个大胖子。你这还过河拆桥？什么过河，什么拆桥？我们钻的是狗洞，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。你做什么？过马车，回家，笨蛋！你等等。你说这孩子能去哪儿呢？娘，我回来了！小枣儿，你去哪里了？哎呦，小枣啊，你可把你娘给吓死了！包子铺老板说你被人绑走了，你爹报官去了，他守在屋里，差点哭瞎了眼呀！快去把大周找回来！胡灵，我也来了，你为什么没瞧见我呀？事情就是这样，我被抓去关起来，还好我机灵，偷偷溜了出来。还有没有王法了？高官显贵就能强抢民女了吗？大人的事居然欺负起孩子了。胡灵，我也要擦脸。胡姨娘，你为什么不回家？我想吃你做的枣糕了。希儿，我不会再回去了。我也不是胡姨娘，我现在是刘家的媳妇儿了。你一直不愿意叫我娘，以后就叫我一句胡婶婶吧。可是你是父亲的女人。我不是，我也是好人家的姑娘。我爹是秀才，我是被文英骗回京城的。他说自己是小官家的公子，让我跟他回京成婚。可他已经有了正妻，我不愿意做妾，他就强留我在身边，才有了你。你母亲自己不能生育，假装落水污蔑我。我从前不想让你对父亲母亲存怨，选择不说。但如今我有了新生活，不想再和你们纠缠了。可是，没有可是，这是我娘给我绣的，你以后都没有了。我再说一遍，你和你爹先不要娘亲的，我捡到了就是我的了。胡灵，和孩子说什么呢？胡灵，你和孩子说什么呢？说什么？说实话啊。我是惯坏你了，口无遮拦，给我回府！你们这些人也太大胆了，绑架将府公子，等着吃板子吧。将军也不能强抢别人媳妇儿吧？什么媳妇儿？她是我的女人。你若是有捡别人玩剩女人的喜好，我大可以给你送些更知情识趣的。这女人我早就玩烂了，还给我生过孩子。将军，你保家卫国，我敬你。可胡灵是我的妻子，我不允许你这么说她。你说什么？她很好，是我见过最好的女人。我想一辈子爱她，保护她。我不愿意她再被别人欺负，跪在血水里，被板子打，被指甲掐。她是个姑娘家，不是物件儿，有感情有血肉，请你放过她吧。你是要跟我回去，还是在这破房子里跟着这个男人，还有个拖油瓶？我跟着他，无怨无悔。好，好，好。狐狸没跟着我们呀！父亲，你忘记狐狸了？走，我要和狐狸在一块儿呀！娘。哎呀，希儿受委屈了。那胡灵真是个狠心的，竟教唆野种打亲生儿子。我要胡灵，爹，你把胡灵找回来，你把他找回来。希儿才见胡灵几面，就不认我这个嫡母了。夫君，我真的太伤心了。你给我什么了？信任。恒若福说我推他入水，你不由分说把希儿给了他，还是偏爱。夫人，你之前落水真的是胡灵推的吗？夫君说什么呢？这都多久之前的事情了，早就过去了，何必再提呢？难道夫君认为是我在陷害胡灵？我只是随口问问，别多想。天色不早了，你也早些休息去吧。希儿今夜跟我睡。那我就先回去了，夫君也早些休息。来人，在，去查查这些年夫人和胡姨娘之间的事情。是。爹，娘还会回来吗？会的，
他不会真的舍得我们的。将军突然问我以前的事情，说，是不是你们谁跟将军说了什么？奴婢没有。夫人息怒，将军许是随口一问，未必真要查。随口？他何时对后院琐事这般上心过？从前他何时怀疑过我？定是狐狸那贱人说了什么。当年我落水的事，要是被将军知道，去让当年给我作证的婆子把嘴闭严实了。若敢漏半个字，我让他全家都去乱葬岗喂狗。是。将军，都查清楚了。说，是，昨夜夫人身边的女使去找了一个婆子，属下偷偷尾随，发现那人正是当年在胡姨娘身边伺候的刘嬷嬷。属下已经将人秘密带到了暗室，将军还是亲自询问吧。是他。刘嬷嬷，本将军耐心有限，只问你一次：5年前夫人落水，真相为何？将军饶命！是夫人自己跳下去的，她陷害胡姨娘，后顺理成章的将小公子抢过去抚养。你胡说！若夫贤惠大度，怎么会做出这样的事情？更何况5年前你不是这么说的。当年夫人给了老奴100两银子，老奴鬼迷心窍，这才做了假证。竟然是真的！胡灵说的是真的。不光如此，还有这些年夫人和胡姨娘的争执，大多是夫人挑的头。另外还有胡姨娘王母的遗物，也是夫人故意弄坏的。夫人，这是我母亲的遗物，请你还给我。想要啊？那你来拿吧。林妹妹，你为什么要推我？夫人，你没事吧？将军，我不知道林妹妹为什么要拿镯子砸我。不是的，我没有，是你摔了我母亲的遗物，是你。够了！你连自己母亲的遗物你都用来陷害若夫，你简直太让我失望了。我真的没有。既然你不知道悔改，你不许再见文熙，免得教坏了他。还有很多事情都是夫人做的，求将军饶老奴一命。好，很好。彭若夫，你居然一直在骗我，害我冤枉了胡灵这么多年。夫君，你昨夜守了希儿一夜，快喝点参汤补补。夫君可是没有胃口，要不尝尝小厨房新做的小笼包？不必。夫君这是做什么？可是我哪里做的不好，惹您生气了？做的不好，夫人这些年做的可是太好了。夫君说笑了，妾不明白您的意思。不明白？那我问你，5年前你落水那日，胡灵究竟站在几步之外？刘嬷嬷给你作证时，你赏了她多少银子？还有胡灵王母的遗物，为何会不偏不巧刚好在你面前坏了？将军，将军，你怀疑我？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彭若夫，你处心积虑这么多年，不累吗？夫君，这不是真的。是刘嬷嬷亲口承认的，是我亲耳听到的。夫君，刘嬷嬷是胡林的人啊，她怎么会听我的话呢？就算我对胡林有嫉妒之心，可是我怎么会为了一个妾室去害自己的孩子啊？夫君，你忘了吗？当年我落水导致流产，大夫说我再也不能有孩子了，所以你才把希儿交给我抚养的。我对天发誓，若是我拿文家子嗣开玩笑，就让我不得善终。你先起来吧。我知道夫君心里一直放不下胡岭妹妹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逼她走。若是夫君想要接她回来，无论是纳妾还是平妻，我都愿意。知道了，让我想想。你先回去吧。那我就先回屋休息了。难道这一切都只是阴差阳错的误会？若夫他也是无辜的。胡林那个贱人，我费尽心机把他赶出去，如今他居然还敢勾着夫君的心。他为什么没有冻死在雪地里？为什么还活着？听说他是被刘家那个小丫头救的。那个小野种，一个有娘生没娘养的贱种，一个上赶着给人当后娘的贱人，倒是绝配，最适合一起去阴曹地府。
去把黑煞找来，告诉他，我要胡林和那个姓刘的男人，还有那个小野种，永远消失。夫人，这要是被将军知道，知道又如何？他刚才还怀疑我，还不是被我三言两语哄得团团转。当年我让刘嬷嬷做伪证，让他以为胡林善妒，后来弄坏胡林的破玉佩，让他觉得胡林心思歹毒，还有胡林生的贱种。之前我不过是在他面前说了几句挑拨离间的话，他就连亲娘都不要了。看着胡林伤心欲绝的样子，别提多痛快了。希儿，你听母亲解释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别碰我！你是坏人，你骗了爹爹，也骗了我。胡林才是最爱我的娘。最爱你，文熙，你还没发现吗？你娘早就不要你了，她现在已经有了新的孩子。不，我娘最爱我了，我要去找爹爹，我要让爹爹带我去找娘亲。快拦住他，不能让他去见将军。胡林，娘，我错了，喜儿是坏人。夫人深夜邀约至此，所谓何事？去春水村，把一个叫胡林的女人想办法弄死。可以，别留下把柄，最好让她意外没了，比如滚下山坡，尸骨无存。夫人，杀人抛尸，这可是2个价格。放心，事后我再给你加倍的银子。3日之内，必有结果。好，我等你的好消息。这次去县城买了半袋新磨的面粉，还给小枣买的糖糕，这样离开路上要用的东西也都准备的差不多了。到时候咱们租一辆驴车就可以出发了。都听你的。都听娘的。你们啊，小心！大周，爹！你们快走！爹，要走一起走。没错，我不可能丢下你。有人要你们的命，今天你们一个都走不了。有本事你就杀了我！区区一个乡野莽夫，杀你就如同踩死一只蚂蚁。既然你这么想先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大周，爹！灵儿，照顾好小枣。阿爹！大周，都是我害了你，我现在就来陪你。娘，不要离开我，你跳下去，爹爹会伤心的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害死了你爹。灵儿，灵儿，不许你伤害我的孩子。胡灵，你为了一个野孩子打我？对，我就是打你，你没有资格伤害我的女儿。好，就算我推了他，我道歉总行了吧？灵儿，你跟我回去好不好？你和若甫以前的种种都是误会，回去我们当面把误会解释清楚，往后好好过日子，好不好？别碰我！误会，到现在你还觉得是误会？文英，你是不是眼瞎啊？你害死了我的丈夫，你居然还说是误会！你说什么？就在刚才，我的丈夫刘大周为了保护我和小枣，和杀手同归于尽了。文英，你敢说这个杀手跟你没关系？我文英还不至于做这种卑鄙的事情，更何况他只是个货郎，他配不上你。他配不上？难道你就配得上？他在雪夜里捡回我的命，他在山路上挡住刺向我的刀。他虽然不懂大道理，却懂什么是妻子。而你文英，你连他一根手指都比不上。刘大周是天底下最好的爹。臭丫头，没白疼你。撑住，大周，你撑住，我拉你上来。
别哭，我答应过你，要照顾你，护着你的。别说话，保存力气，我们带你去找大夫。小枣，帮娘扶着你爹。哎，带上你的兵，滚！胡灵，你宁愿守着这个生死未卜的货郎，也不要回头看我一眼。货郎，文英，你口中的货郎，在刚才用命护着我们娘俩。你让我跟你回去看你如何眼瞎，看你如何纵容毒妇，还是看你如何让我的孩子认贼作母？文英，今日我们一家的劫难跟你脱不了干系。若是大周有个三长两短，我绝不会原谅你。将军，属下在山崖下发现了一具尸体，在他身上找到了刻着将军府印记的银子。回府。将军，不好了，小公子他出事了！什么？带路！将军，您可算回来了。小公子昨夜掉入池塘，寒气入体，情况危急啊！废物！你们怎么照顾公子的？将军饶命！昨日小公子还好好的，奴才也不知道小公子为何会去池塘边。本将军等会儿再找你们算账。府医，赶紧给他开药。药熬好，可小公子死活不肯喝，嘴里还念叨着。他念叨什么？小公子一直在喊胡姨娘的名字。胡灵娘，不要去找胡林，说希儿病重，希望他来看一眼。是。灵儿，你会回来的，对吗？别哭，我不疼，这都是小伤，很快就好了。小伤也是伤，都是我害了你和小枣。这是哪儿的话？我们是一家人。娘，药熬好了。快，先把大夫开的药喝了。我去看看。你是那大坏人的随从，你又来做什么？我是来找胡姨娘的，有要紧事。这里只有我娘，没有什么姨娘，你赶紧走，我家不欢迎你。小丫头，你听我说完，是小公子生病了，病得很重，一直喊着要见胡姑娘。我家主子让我来请胡姑娘去瞧瞧。当初是他先不要娘的，现在娘是我一个人的，他凭什么让我娘去看他？谁知道是不是他骗人的？是真的。小公子再有不对，毕竟是胡姑娘亲生的，就请胡姑娘去瞧一眼，一眼就够了。不行，我爹还生着病呢，我娘要照顾我爹，走不开。我好不容易有了娘，谁都不能抢走我娘。大坏蛋和小坏蛋更不行。娘，我来帮你洗脸。娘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昨天那些坏人弄的？不疼，已经好了。快把这碗粥端给你爹，他胳膊伤着，得趁热喝。爹，你小心点儿，你伤口不能乱动。小丫头，你还教训起你老子来了。小枣说的没错，你的伤口就是不能乱动。娘子说的都对。小玲、大周，在家没？你坐着。这是刚下的鸡蛋，给大周补补。我们都听说了，还好大周福大命大，以后都是好日子。是啊。大周，以后院里院外的活儿别自己扛，我跟你大丫爹、二牛他们都商量好了，轮流过来帮你们做活。谢谢你们。谢啥呀？都是乡里乡亲的，以后有啥事儿尽管说。自从你来了，小枣这孩子比以前乖巧懂事多了，也有姑娘家的样子了。小枣一直都很乖。怎么了？刚才不还好好的，现在怎么不高兴了？娘，我不是个好孩子。昨天晚上，那个大坏蛋的随从来找你，说文熙病了想见你，我把他赶走了。刘小枣，谁让你这么自私的自作主张的？那可是你娘的亲生儿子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怕娘不要我了。娘，你要是回去了，小枣就没娘了。我们小枣没有错，我只是小枣的娘，
至于文熙那孩子，我跟他的母子缘分早就尽了。小枣乖，娘，小枣，娘，你真的不去看看吗？万一……不去了，文家有最好的大夫，不会有事的。再说了，在他眼里，我一直都是个没用的人，而事实也是这样。我去了又能做什么呢？比起去文家做一个可有可无的姨娘，我更想做小枣最依赖的母亲。谢谢，灵儿，谢谢你愿意留下来。是我要谢谢小枣，愿意带我回家，让我做她的娘。文熙，你看，这是我亲自给你绣的虎头鞋。我才不要穿这么丑的鞋子，我用母亲给我买的新鞋子。就在外面好好静静心，什么时候知道错了，什么时候回来给夫人磕头。不准再来偷偷瞧我！希儿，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爹，胡岭他有回来看我吗？是我伤了娘的心，他才不要我了。不会的，他不会不要你的，他只是还在生气，等他气消了，一定会回来找我们的。不会的，胡林他不会回来了。我想起来了，胡姨娘以前偷偷给我送鞋，我把她扔进火盆里了，她当时在哭。是我们父子一起挖了他的心。他之前一直被冤枉，还被我们嫌弃，他永远都不会回来了。希儿，你是知道什么了？父亲，我听到母亲和女使的说话，母亲一直在骗我们，她要害死胡灵，她还要害死我。你说什么？难道你掉入池塘不是你自己摔的？我偷听到母亲的秘密，母亲让人把我扔进池塘的。毒妇，她居然连你一个孩子都下得了手。若甫，你当年好不容易把他儿子抢了过来，现在怎么好好的又要弄死那孩子？终归不是自己生的，就是个白眼狼。更何况他知道了太多，留着就是个祸害，还不如早点弄死。更何况当年我把孩子抢过来，就是为了让胡林尝尝母子分离之痛，还可以借这个机会让他和文英产生隔阂，一箭双雕。要我看不止呢，你把不孕的锅栽赃给胡林那个贱人，还把那孩子养得连亲娘都不认，这可是一箭4雕。只要我不说，谁能知道我早在入府前就不能生育了？若不抢走胡林的孩子，我这主务位子怎么坐得稳？现在他们父子俩的心都偏向胡林那个贱人，那我就让他们最在意的人死无全尸，我看他们还怎么去挽回。哈哈哈！将军真是个大冤种，贱人！将军，你不是出去了吗？怎么回来了？恒若甫，你不应该解释一下，他是谁？夫君，你别误会，他是我表哥，来看我的。看你，需要看到床上去吗？你们刚才说的我全都听到了。你个毒妇，事到如今你还要演多久？恒若甫，亏我还以为你贤惠善良，你如此蛇蝎心肠，这5年来处处陷害灵儿，你真是让我觉得恶心。恶心？难道这一切不是将军你默许的吗？你要是真的爱胡林那个贱人，又怎么会连名分都不给他？又怎么会不信任他？将军，你别忘了，一直以来都是你变本加厉的惩罚他的。说我蛇蝎心肠，你难道就是无辜的了？恒若甫，我文英征战一生，自问待你不薄。你对我不薄，文英，你这种只会打仗的莽夫懂什么？你除了给我金银珠宝，给过我半分柔情吗？胡林救了你，你却让他做妾；他生了希儿，你却让我抢走。是你亲手杀了胡林的心，你现在来跟我装情圣。文英，从一开始就是你骗了他，别把什么都怪在我身上。你以为我爱你吗？我一直爱的是我的表哥，我嫁给你只是父母之命，而我针对胡林也只是为了保住文家主母的位置而已。来人，你休书，将这毒妇和这个奸夫送回恒家。文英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我是你明媒正娶的将军夫人，你不能赶我走。从你构陷胡林的那天起，你就不配做这个将军夫人了。母亲，别喊我母亲！文熙，看清楚了吗？
这6年认贼作母，胡林在雪地里跪着的时候，你还在我怀里吃点心骂他，你这辈子都得不到他的原谅。母亲。彭氏若服，婚前不贞，婚后偷情，虐待庶子，污蔑良妾。今日本将正式休妻。休我，文英，你以为你赢了？你这辈子最对不起的人是胡灵。你把珍珠当榆木，把砒霜当蜜糖。你现在去求他，他只会觉得你恶心。父亲，希儿，是父亲错了，父亲对不起你娘。今夜我就跪在这里，尝一尝你娘当年跪在雪地里的滋味。灵儿，若夫已经被我送回娘家了。所以呢？我回去细细查问，他才说了实话。他本就不能生育，当年是他自己落水污蔑你，所有事我都知道了，我会好好训诫他。你愿不愿意跟我回去？我不愿意。可我已经送走了若夫，以后希儿也会养在你膝下。破镜难重圆，覆水不再来。文英，我认了从前，但未来我不想再同你有瓜葛了。但从前我们那么相爱，你都能包容我，如今我已经知错就改了，你为何不能原谅我和孩子？从前我愿意原谅你，是因为我心悦你，忘不了你在宿州对我的好。但人心是肉做的，你一次次伤害我，我的心也一片片没了。你如今再怎么改，我也没有心去爱你了。我昨夜在雪里跪了一夜，真的好冷，浑身都疼。我真的知道错了，那卖货郎能给你什么，我都能给你。我们还有孩子啊，灵儿，我真的不能没有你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我现在唯一想让你给我的，只有自由。文小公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娘现在跟文家没有关系，你们父子两个怎么总来骚扰我娘？让他们好好说话。娘，希儿知道错了。娘，希儿想吃您做的枣糕。娘，你再抱抱希儿好不好？文小公子，以前我也总是在想，为什么我的孩子会不要我？后来我明白了，是我没本事，给不了你金山银山。不是的，不是的。你还记得吗？你5岁那年，我亲手给你绣的护膝，你当着全府的面扔进泥里，说奴婢做的东西脏。从那一刻起，我就告诉自己，我的儿子在那天已经死了。娘，希儿知道错了，希儿再也不听坏女人的话了。文小公子，我受不起你的大礼。你以前说我是下贱的奴婢，不配做你的母亲。你跟我回去，以后希儿天天给你端洗浇水，求你别不要我。如今我也不想做你的母亲。叫娘，娘。小枣，无论男孩女孩，都要明理识字，明理才不会愚昧懦弱，不会被人骗。知道了，娘。灵儿，恒若夫给我找的妾室怀孕后，试图害死希儿，希儿中毒，烧得浑身滚烫，她梦里全喊着娘。对不起，灵儿，当年是我舍不得你，才想将你先骗回京城，再徐徐图谋。我和孩子都很想你。什么猫猫狗狗，都想来和我抢娘亲。我刘小枣才是娘亲的唯一孩子。将军，该用膳了。还是没有回信吗？没有。希儿今日如何？公子身子已经好了大半，只是整日都在屋子里，不爱说话了。让他好好想想吧。还有一件事，那个夫人不是恒家传信来，说会对恒若夫处罚，
还希望将军不要迁怒恒家。知道了，下去吧啊。灵儿，我这一生最错的就是把你弄丢了。用饭了。这就是恒家给我这个嫡女的吃食，爱吃不吃。你一个不守妇道、被休的荡妇，难道还想锦衣玉食？我是恒家的嫡女，我是将军夫人，你敢这样对我说话？清醒点吧，你已经不是将军夫人了，文将军休了你，你丢了恒家的脸，你这辈子都出不了这个院子了，只能在这里等死。他们当初不顾我的意愿把我嫁进将军府，不就是为了攀附权贵吗？如今出了事，就嫌我丢人。胡灵，都是因为你！你要是老老实实死在雪地里，哪里会有今天这些事？你为什么不死？你为什么不死？神经病！不过没关系，文英也不会好过的。她这辈子都得不到胡灵，她会跟我一样，在后悔里烂掉。娘，你是不是永远都不会原谅我了？没关系，等我变得优秀，娘一定会为我骄傲，一定会喜欢我的。我要好好读书，外祖父是秀才，等我也考上秀才，考上状元，到那时娘一定会原谅我的。娘，你这是绣什么呢？你猜。娘，这是嫁衣，去年就开始准备了，断断续续绣了1年多。凤头最难绣，拆了好几回，总算是像样了。娘，你怎么不告诉我？告诉你还有什么惊喜？你小时候不是说等长大了要穿最漂亮的嫁衣吗？娘记着呢。娘，你辛苦了，谢谢你。你说的每一句话，娘都记着呢。你喊我一句娘，那我就是你一辈子的娘。娘，我不想嫁人，我要一辈子陪着你。傻孩子，哪有一辈子不嫁人的？再说了，你嫁人了也还是娘的闺女啊，又不是不要你了。可是我嫁人了，就不能天天看见你了。镇子离村里就10里路，坐驴车半个时辰就到了。你要是想娘了，随时可以回来。娘要是想你了，也随时可以去看你。真的？真的。娘什么时候骗过你？你也知道自己要嫁人了，还整天缠着你娘，让你娘熬夜给你绣嫁衣。你说说你，手怎么这么笨？学了这么多年都没学会缝衣服。那还不是随了你？娘，你看我爹，他的心里眼里只有你，老嫌弃我。别说我闺女，我闺女好着呢。她要是没这一头牛劲儿，当初怎么能把我从街上拖回家？你说的对，咱们一家能有今天，都是小枣的功劳。就是，娘可是我凭本事自己捡回来的。多亏了小枣啊。父亲，我考中了，我中了榜眼，真的，我儿有出息。父亲，我可以去看看娘吗？你去吧，她住在哪儿你知道的。父亲，你跟我一起去吗？我就不去了，她不会想要见到我。灵儿，10年了，我们的儿子长大了，他没有长歪，你会愿意见他一面吗？一梳梳到尾，2梳白发齐眉，3梳儿孙满地。娘，说好了不哭的。好，娘不哭。来，换眉。好了，我们小枣今天真好看。娘，
谢谢你，谢谢你愿意留下来做我娘。以后我嫁了人，也会常常回来看您和爹的。傻孩子，出嫁了也要好好过日子，爹娘在家永远都等着你。娘，有您在，我这辈子都觉得很幸福。是我要谢谢你，要不是你把我从雪地里捡回来，我早就冻死了。小枣，是你救了我。不是的，娘，是你救了我们这个家。你来了之后，爹才有了笑容，我才有娘疼，这个家才有了温度。娘，你是我这辈子最好的娘。你也是娘最好的女儿。闺女，真好看。爹，别哭了，再哭我就不嫁了。不哭不哭，爹不哭，你嫁，你赶紧嫁。到了婆家，好好待自己，受了委屈就回家。我的夫君其实也是我捡来的。我的夫君其实也是我捡来的。喂，你醒醒，醒醒！救我！救你好啊，我缺个未婚夫，你要不要做我未婚夫呀？你不说话，我就当你答应了。岳父大人，岳母大人，小婿一定好好待小枣，绝不让他受半点委屈。记住你今天说的话，要是让我知道你欺负他，我饶不了你。是，小婿记下了。小枣就交给你了，好好待他。岳母放心，一定会的。爹娘，我过几天就回来看你们。好，娘等你。公子，您来都来了，怎么不过去打个招呼？不了，娘现在过得很好，我从来没见过她这么高兴和幸福的样子。我的出现只会让她想起痛苦的曾经。你去帮我准备一份厚礼，送到刘家。如果娘收下了，就说明她原谅我了。是。你们是何人？我们是受了委托，将这份贺礼送到，其他的我们不便多说，夫人您自己看了便知。这也太贵重了，两位小哥，无功不受禄，这些我们不能收，还是请拿回去吧。收下吧。娘亲，你要一直幸福下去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许是看错了。